刚才肚子痛。那个长江里从三峡打包过来的水啊，还是流失很快呀、流失很快。流速很快，刮到地面上了，刮到江底了，那个力量还是很大，刮到江底的力量还是很大，类似从肚上刮过的感觉，类似从肚上刮过的感觉，哎，是这么个情况，哎，好，好，我知道了，哎，再见，哎，再见。